像我哋沙洲線頭，喺講太熱字嚟講，要過咗開6點啊，樣要開嘅。喺平常嘅日子，我哋沙平常日子就過9點6點半。因为这个是等一下下午客人要来拿的，今天打电话。大部分我的客人北部的话，他们就会拿比较长的香，是秋拉的那种但是为什么我们南部这里也有人会拿一个秋沙跟秋拉？因为有的他们是拜那个宜温那边拜，有的是他们会点那个长的如果家里的话他们拜神明祖先就会用比较短的。来坐，一个香裙你摕无红锁来嘛吼？无锁来。好，一个香裙。好啊，是无的。多做香做好尔啦。嘿，好休困一下。好。像我们，比如说像那个这边的人都有人说过板，有人说25金，有人说9金，看件木卡呐，如果件木卡迄如果是摆用热天个西装啲咧，个寿金啦，如果是用太装热啲咧啦，我將加來一嘅哈。我從附近送貨出去門我就鎖hết。nhìn hạ lấy mấy東西ảnh tiết trong bên cả cái con chỉ cả thời như dụng nhiều con kết ni hay Nam Bộ li ha hiểu bông bệnh hiểu muốn phải dùng pi ảnh hiểu dùng ba dùng xà tèn gan mẹ mai ngày chú bây hồi lại xà tèn sembahyang leluhur 就是拜祖先用我哋晒今年本去片拜神明就記按用學，記按用記起來啦。Nama saya Ling Sinrong, saya berasal dari Indonesia, Kalimantan Barat, Pontianak. Saya dan suami tinggal di Cai, di Tongsi. Suami saya membuat dupa, menjual dupa, dan juga menjual kertas sembahyang.我家哥嚟好咧，一般嚟講是都是我自家煮啦。因為自家煮個人力啦自家煮掉就唔是講沒有煮到按油按鹹都按甜我從附近唔會因愛食老杯嘅飯菜裏頭啦。結果愛我煮嘅啦。我唔曉煮嘅就相當用變看人家用mình煮，自家就好起來我觉得我很喜欢服务人，你知道吗？我感觉服务一个人，或是煮给一家人，虽然很辛苦没错，但是我就觉得是练了一种甜蜜的负担吧。像以前我小孩他刚读书的时候，开始读幼稚园，读到高中5点，不管天气多热多冷，冬天夏天什么的，我都会自己起来煮。妹妹，我需要你帮忙哦。我要煮这个小西装，你要一直给它搅拌一直给它搅拌，今日这个要做简单的来食，家下要出门。我就是假日才会回来，因为1到5要上班，因为骑摩托车要1个小时，就要很早起床，然后。下班假设准时5点下班回来也都6点，然后再弄一弄，可能就7、8点，就我觉得会很累，我就选择住宿，租房子啦。他读那个高中的时候就已经住宿在外面了。我大学是读淡江，更远，就是到台北那边。然后
毕业之后就想说离家里近一点，就在嘉义市找工作，就回来这边。可是嘉义市跟东石还是很远，所以我还是租房子。可是我假日就会回来。吃饭了。好。係知道台北人甲南部人食嘅飯菜嘅米嚟講嗬，係喺南部人嗬，我知道各一些鹹一啲啲啦。係就嘅南部人嗬，我知道甜甜咁樣啦，得啲甜甜，唔會講完全冇米咁樣啦。啊喺台北人嗬食嘅東西嘅南部人食嘅嗬，真係加茶嗬茶清鮮係多嘅咁樣啦。剛才到個白椒哦，其實甜點是基本。是要煮来那个下午，因为它可以做点心吃，做点心吃就出来啦。但是不一定我会煮那个甜点，有时候也是会切水果啊，准备一些面包啊还是什么的，都会变来变去啦，有变化就对了。因为自动到一寡物件拢有分两变心，像水果切切的，还是这凉点可能变心，我水饺还是腰会当变心吃。你不是喜欢煮木薯叶？明天看看，如果明天来得及的话，我们就来煮木薯叶。你昨晚今夜个有去上课？没有。不会啊，那件比较大一点，对吼，我忘记给他出来给你。要换衣服就要出发了，上班他会。稻城国展市集活动，他那边会有市集。对，都会有卖东西之类的。迄用啊，每节片嚟去重複就冇去，迄冇做向上下休息啊，記住要停定嚟，向下平嚟去咁樣。咱们开就好，不要不急。往这边。哎，对，左边。就是大概在我大学的时候，我妈妈才开始参加外面的活动，然后她主要就是参加有关新住民的活动，就是多元文化啊。我觉得这样很好，就是她可以学到很多，就是一般生活上不会用到的东西，可是对她是有帮助的。我一件那个印尼服啊，那个这个把地跑到哪去了？我是要给你说，有啊，怎么都没有看到？我跟着来就是帮忙搬东西，然后协助妈妈如果有需要什么，然后就赶快帮她拿什么。有时候会协助拍照啊什么的。我们跟每个人都是在原地的位置，都不要跑，原地的位置站着。然后好，就我们是不是就这样？地位，对，好，对不对？今天我们来到彝族，我们会参加那个访稻城国展社区活动。那我们今天的表演就是先表演洗手舞啊，表演好了我们就表演印尼那个也是老人家可以跳的一个简单的舞蹈这样子。因为之前我们是有介绍多元文化了嘛今天是稍微来台湾的社区其他的社区一起大家表演开心这样。他其实很喜欢参加这种新住民的活动，因为一方面可以增加知识嘛，另一方面他可以认识不一样印尼的朋友，或者是越南东南亚的朋友，就是他就可以认识更多与印尼跟台湾不一样的文化。我要行出去田里头活動介紹印尼文化嚟講，真正要行出來踏入這個社會的話，就是高一，然後大學才比較多當講師的時候，是你大學的時候嘞。對。可是其实妈妈小时候不太跟我们讲印尼的文化，是我自己本来就很喜欢的，我会自己去问他，例如印尼的生活方式、印尼的交通、印尼的服裝、印尼的語言。做咩我們要教佢印尼話、印尼雅加講，佢講你嚟到台灣
都爱讲啊台湾话，你爱讲嘅中文来讲，你读书先生来教啊，你唔做得教牙孙，嗬，講福建嘅話、客家話啊、番話，哦，啊變到嗱呀種他啦，嗬，啊即個就啊那到啊好啦，啊上嚟上去是也係啊無菜啦，喺講之前嘅細細教佢嚟講，其實唔會有嘅，佢係好外語嚟講啊，嗬，其實按腳會有。我會講一點印尼語，就是簡單的自我介紹，例如是阿巴嘎巴爾、Nama saya嘉華。Saya berasal dari Taiwan， 然後 saya bekerja di bank， 然後 saya suka ibuku。謝謝你，感恩。因為媽媽其實平日已經很辛苦了，她其實要接很多活動，例如什麼通譯啊、關懷員啊，然後上課也要啊。因為我想說我6日在家裡就可以回來幫她，她就不會那麼累，還要自己開車過去。我想說幫她負擔一些，反正還好。我覺得還好，我比較辛苦習慣了。哦，你嘛少啊啦，无啥人要学啊，欠啊个利润阁无介好。即摆时薪就190啊，啊，啥人要做这，这时薪嘛无190。我今仔做较这较晚，啊，我拢4点外就起来，我今仔5点外较起来。我惊下昼要落雨啊，头袂干，头袂干啦，啊，就去收啦。无去笋就来做倒。啊，这阮念做伙啊。喂，喂你好。是哦。过狗啊吼，好好。哦好，我知，好好，好好，好，谢谢。安尼你迄度念的啊，这就废气啊，真歹做啊这，我唔敢接就是安尼啊。这拢念的啊。我17岁去学师啊，我19岁转来做。阮大兄舅啊，伫咧做香的啊，看要学无，我讲好啊。我当去学啊，学转来就转来做啊。安尼较免切啊，哦，较早用手咧切的啊。啊，买这台咧较免切，较袂遮忝啊。我看也无要玩儿子无开我去趁无钱啊，点来没落去啊。因为7、80年的时阵，大家乐都在当风险啊，啊，所以拜拜人较济啊。那拄啊，我某来进口香也济啊，80几年代进口香济啊，慢慢取代咱手工香啊。你是做香做到手受伤好呀？唔是唔是，这小时候小儿麻痹的，细汉发烧过头的啦。阮的年代拢小儿麻痹有够多的。爱知啊，会知这做香拢乌索索啊。啊，心态是心过来我较袂适应着啦。伊无讲，现在会适应讲，但妈妈讲要转来。1983年吧，因为我们这边有人在介绍印尼的啊，哦，把我看我那么多岁，就叫我去看看啊，所以就跟着去啊。他说你去哦，看没有成功哦，花5万块而已啊，好像去玩啊。啊，如果有就取回来啊。我本来说不要，他说。好，试试看看了，试试看，一直拜托我啊，我说好啊好啊，就过去了。听讲一期就
看着信农姐，你就很喜欢她，你就要娶她。对啊，我说好啊，看这一个就好。以前看好几个都不喜欢啊，这个无喙齿的，讲若要嫁个，讲叫我来做喙齿，这个肥肥啊，散散的，够趣味。这些对你也太坦白。就咁样。Oh my god！ 有一个拢无喙齿的啊。对啊，就缘分的看法，爱这个吧。以前足水的。咱袂使讲，伊是要较大颗，所以讲较无遮水。较早真正袂歹。应该是来讲，人婚也有啦，同阿爸阿妹妹也有啦，就按样两按人生婚姻的两条路，就家己渡下去咯，就按样来嘅。嘅算命先生也冇呢，神明也冇呢，新币做新币，蒙古的做蒙古的，结果按好，好啦，讲到按好，就按样啊，11隻木做，家己渡。就比嚟台灣咯，阮某姓龙吼，伊即摆较有咧接外口的工课吼，所以即摆较无闲，所以我拢较无叫伊做。伊若有闲，我叫伊斗做啦，斗装香啊，斗牛骹啦，做一寡较轻松的啦。皮香这吼，做皮香做香拢较忝啊。我尽量无叫伊嘛做就嘛做，尽量叫伊免做。做香吼，有当时啊，你要转的时阵，有无用手去安尼转？有当时啊，伊迄个粉吼，拢会黏无胶匀啦，黏无胶匀就是无水啦，无水伊讲无合格啦。佮过啊，你看规身躯安尼，规身躯澹落，乌趖趖，佮有当啊做起来吼，伊有当啊做吼，心蚵的时阵。香拢袂水啊，有当啊食较有肉，食较无肉。我哪唔敢，我哪有啦。我感觉做香吼，看起来那好像足简单的，看起来做香按简单嘛，对。但是迄你真是迄做落去的吼，你就得唔要去个上个按过的上色。好，没关系，我帮你放。谢谢。老客户。对呀，30，我还没有来就买了，到现在。不同对呀，你还记得啊？用笔呀。跟她老公买。有时候因为还看到他用笔的。碰到我就用笔的。他也很好相处。感恩，谢谢你。好，请慢一点，谢谢你。我因为今仔日。去做8做就放起来做香诶，去做香唔閒，我就冇浪費時間啦，我就去差唔多1:10誒，我就會去嘅後面準備菜啊、呢道飯啊，煮好來煮片嚟啊。你出1塊看看，真的不會啦。出了啦，出3塊了。你要學客家話就多看這一台。這是攏先一定有傳的啦。若中昼時袂赴當轉來我先看路邊，先煮路邊。我若做工課做煞，就禮拜就會當食。對，攏安尼。这韭菜又咪咪好吃。他就是只要参加活动前他一定会把衣服洗好，然后早餐准备好，午餐看到几点。他如果是到下午的话，就是早餐、午餐都会准备好，点心也会。如果更晚的话，有时候会连晚餐也会准备好，然后就可以吃1天这样。简单来讲，这个是做20年的太太的本分。我一甲我家庭過好，我生人要過好來。我窗戶喺呢度嘛，東西打理得好，家庭體質都得你一生顧好，顧滿了嘅家庭，你樣嚟就出去，顧別人，咁樣講，嗨，早安。
督导早安。那信荣姐，我们上次关于新路径电访有一些部分，我想跟你讨论一下。哦，好哦。我觉得我们可以再更深入一点，让姐妹知道嘉义县啊，刚进来的姐妹有哪些资源是可以协助她们。对，像这一位啊，这一位我们之后可以再跟她联系。那我们可以告诉她的是，因为她有考驾照的需求。嘿，对，没错。这里是我们海区的那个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啊。我平常就是会星期日跟星期一早上都会来这边服务啊，关怀我们的姐妹这样子啊。所以我们呢都会安排在礼拜日，都是安排刚好他们就是休息的那个这一段时间啊，我们就比较方便打电话给他们，跟他们聊也比较仔细这样子，他们需要什么这样子。他是我们新住民的那个海区的那个督导，黄督导。对，上下嚟要看唔出啊，用邊嚟聽書嘅啲啥嚟嚟辦理呢事情啊，我哋就會請教督導，嚟教我哋啥，用邊做啊。在吃的部分呢，因为我们知道的是，印尼姐妹好像，因为我们中心的话会不定期请关怀员协助，来关心我们刚入境的姐妹。对，那因为信荣姐她本身有3大优势，就是说她本身有在服务社区，然后跟我们中心的通一机关怀员服务团队也服务很久，对，再加上她的多语优势，从中文、客语、印尼语到英语，他都流利。对，所以我们会请他来做这个服务刚入境的印尼姐妹。今年从年初到现在，我们中心办了哪一些活动？服务的过程里面，因为姐妹刚入境、刚来到台湾时，会有各种可能，或许因为生活上的适应、语言、文化等等差异所产生的各种议题。希望信荣姐就是在做值班服务之后写下记录表，再跟信荣姐核对说，我们就这个部分可以给姐妹哪一些资讯，甚至是我们社会局新住民中心可以进一步到家里去做拜访，然后跟着家人讨论问题。哦，你好哈，我那个海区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呢？哎呦，你怎么还记得我？对了，我是信荣啦。我好久没有打电话了，就是因为每次打你都不在家，你冇不卡啊。哦，安樣你就過辛苦啦，做你呢辛苦，你就過辛苦啲啦，係啦，因為我係過來人啦，幫拜我將家來嘅下，設計馬雞都唔曉，上下設計要呢度馬雞按辛苦嘅上升，你得1,000萬啥工位，設計做馬都唔曉。因为你那时候来的时候不知道该找什么都不知道。你又很趁洗澡的时候躲在浴室偷哭。对，我很讨厌哭的感觉，因为我不要像我家里，我就尽量不要给我小孩看到我好像这个妈妈都怎么讲那么脆弱的那种，对呀。所以我有时候洗澡，我的水开到很大很大，音乐那个也是开到很大很大。那洗澡那天他哭，把你在浴室里面的哭声盖掉。对，因为我不想给我家人看到，我那么脆弱的那一部分，因为我要给我孩子就是学习勇敢。前那个條路災嗬，我開始跟你講嗬，你前條路災間嗬，然後去就地方問的字哦，佢喺嗰個互助的好了哈，就在地方其實就介紹人家。信荣姐一开始来，她比较像是一个大妈，一个可爱的大妈，就是她会觉得跟姐妹去互动，我可以讲一些比如说可爱的笑话，或者是为了跟姐妹拉近距离，她会比较像一位老大姐一样的在跟她说，你要做什么事做什么事。可是信荣姐在经过这几年跟我们就是合作之后，我发现信荣姐自己也调整跟进步很多，就是她会开始尊重每一个姐妹的想法，什么话我就会讲，什么话我就会保留。对，这是我在信荣姐身上看到的，应该说是她个人成长这样。你從服務
啊，佢哋喺做生活，咁樣你按多久做得冇好嘛？啊，像刚来的，他们真的可能适应这个环境，就是比较多会有问题。有时候他们就会抱怨，哎，为什么我夫家是这样？所以刚来的我们还是会比较多去关心，即使台湾的。他们生活方式是怎样，我们要解释给他们听。哎，他们文化不一样，我们也是要解释给他们听，让他们知道哦，原来台湾，我嫁到台湾是要怎么样来跟那个我夫家的这个一家人来融入这个他们的那个生活这样子。我喜欢服务这个工作，因为我不想嫁来的姐妹啊就是过多跟我一样的以前的那个生活，就是语言也不通，有什么事情在心里都找不到对象来可以聊的这种，那遇到其他的困难也不知道要找谁来帮忙的这样子，所以我才下定决心，我一定要来当关怀员来协助我有困难的姐妹。Nanti pakai T-shirt ya. Bajunya ganti. 哦，这里是那个温杠，啊，这是我好姐妹的那个家，嘿啊，因为好久没有来了，所以来看她一下，这样，对，呀，Sudah masuk. Iya. Pokoknya tuh aku orang tuh natap kamu orang terus. Berpindah itu. 就是透过我们那边那个新住民海基中心的那边的督导的，他是有打电话联络我，他说，哎，你们有一个同乡的，他住在东石的那个，他说他很需要一个朋友，就是可以去他的家陪他聊聊天还是什么的，因为你们如果做到被活都没大汉哦。相亲过来的啊，是向中介带过来的啊。我来到这里就是刚开始是学开儿，變到我捱開兩個碼後變到捱開哦，要10多年咧，就要12年咯。12年是特別係相當要年嘅，計上埋去做生意啦，政府嘅啊，政府嘅日日學買啦。哦，學買碼頭嘅日日學買啊，四圍阿哥立。清洁的工作啦。阿哥按好菜喲，阿哥我按好菜要你賺你又遇到贵人啦。因为他们来这样找我，我心里感觉很高兴。为什么呢？因为说这里村上就是有2个印尼的，可是6位印尼的都没有这样子互相找我们，除非说在路边遇到打招呼而已。他如果有空的话，他会来找我晚上，或是说，你什么时候有空，几点下班？我说哦，你可以来，没关系，可以来的。后来他什么时候来，我都准备在这里等他了。姐是不是朋友？感觉是好姐妹，你好的好。讲实在的啦，如果我在这里在这里上线我很少都这样子聊天，不过跟他的你聊不完。我们的同乡的一样的我们有话说有时候我把我心事跟他讲，他说跟我说不要想太多，我们都忍耐人心这样子忍耐这样子。你帮爸买了根本是秋讲我从你行。我最远了，我服务过的是差不多要骑45分钟，最近的话差不多20至25分钟跑不掉。我每个月一定都要排行程每一个行程我就是要排到好好的，因为我责任太重，所以我做事情我也不是要随随便便的那种。所以你们看我晒到，光拜我是按拍1年，你看你还晒到不不啊？大部分是我会打给对。但是我们的时间真的很难配合，因为有时候他没上班，我有工作；对，有时候我没有工作，我有空，换他没空，所以就很难调那个时间。但是我们是尽量挤出时间过来。对呀，还好说还会带东西给我。有没有了？还会带吃的。因为我们协助下，他们就可以变成有笑容了，那我们真的是很开心。当关怀员最重要的就是看到人家开心，我们比他更开心。
现的环境比较少。嘿，哦，即摆就是有咱的义工，跟咱的义工，哦，为何咱的村内环境，哦，大家吼，你看，头前那个，同款嘛是大家尽量踊跃出来维护咱的环境，大家有老无？对不对？对。咱的系统是咱的印尼来的新住民，哦，来咱家来你来偌久啊？哦，20几档啊。为咱的社区尽了很多的心力，安尼即摆就是吼，因为吼。经过咱的环保志工队调教之后，吼，伊即摆嘛做到做宣导的，啊，即摆就吼为信用来替咱做宣导，好不好？来，来做咱登革热的宣导。那预防登革热吼，我们第一个吼要做啥物？因为即摆迄个蚊啊吼，知影吼有毒的迄款的，哦，咱都爱提防。不管细项大项的吼，啊，迄个较无碍的物件，咱都清去吼，啊，倒当粪扫桶内底吼。咱迄有迄个饲狗仔的，特别饲狗仔一定爱注意。好势要注意详细这个部分。来，谢谢系农做，大家对环保宣导做得很好。啊，咱今晚的是咱们台进这的田野打扫工作。看家里有谁啊，就有时候可能会跟老公啊，有时候会可能跟小孩这样。他有时候没空就没有吃了。哎，啊，但是以大部分来讲，我们都尽量用找时间出来。你当家蛮叫哎，但是我们也会有叫那个我妹妹，我亲妹妹，因为她有嫁过来这边，也是加入我们那个志工团队了，所以我觉得这样很棒，可以大家或是家人一起做这个打扫的社区的这个工作，这样。是因为他们有时候会排在平日，啊，我就没办法。啊，如果在假日的话，我就可以了。啊，假日会来。嘿，假日我会来。啊，平日的话就不行，我上班。哎，谢谢头了，不要紧，来，细娟来，不敢说，再说。她是我妹妹细娟。哦，嗨，你好，大家好。你也是因为信农姐才加入当环保志工。哎，对，对啊。我欢喜啊，我喜欢呐，因为我本身就是很喜欢出来服务啊。我当时阵有空也是会去社区老人家做义工。因为我喜欢老人家，我喜欢这样的生活。我重点我爱顾家嘛，因为我还有婆婆要顾的。只要我家里顾好了，做好了，啊，我就可以出去当做义工。你刚叫我去外面看比较远，我不要走，我跟他们讲，只要附近这里，我还可以。因为附近就是骑奥多麦较近，我就会当去啊。如果你要去太久，我不会到。像刚才我要去环保义工，跟他们一起做康回了嘛。我家里我全部我都做好了，饭全部我也准备好了。他附近就是等我修，还是拿出来而已呀。啊，我刚才也是有回去一下了啊，我也准备好一些东西了啊。我就是一天就是会跑好几次啦。嘿，就是我们做那个环保志工是会有那个点数啦，这样，嘿，对，啊，我们都要服务3年啊，每一年都有好几个小时，哎呦，50个小时哦，哎，对，你自己500小时要，对，所以我们还要继续努力，好，来。放几条，好。爱护环境，大家来东石才会有好印象。就是说，哦，东石好东西。好啦，等一下来啊看。吃饭呐，吃饭呐。我妈妈是黄姜饭的话，她就会煮啊。如果我想要吃沙爹，我就先提早一天跟她说我要吃沙爹，她就会帮我做沙爹给我吃。亲爱的，我今天是煮姜黄饭给你吃，一粒一粒黄黄的，代表就是很香。我们的鸡嘛赶快好，
如果你吃姜黄饭，特别是什么时候生日的时候，然后你喜宴哈，就是会代表你赚的钱就是跟那个金子一样，一粒一粒买上去很多哦，财运顺顺这样。去扫灯啊！我小灯我吃过不吃呢嘞，来小吃，看看好不好吃？没有难得。啊，那个还有那个炸弹啊，那个炸弹真的很好吃。我打开给你看，你自己看哦。就是看他们要选择吃什么，要台湾的还是要印尼的啊？它做起来都拍照，对，然后拍照就会传上去。然后就是回来就是还没有吃之前，他们就是我的白老鼠。以前我是不会煮的，因为从我会煮菜，我就觉得越来越研究煮菜什么都好像很不错像这样，这是我煮的。还有甜点，对，还有姜黄饭啊，就是各种各样对。就我看他们。一样住家里啊，我很少去像伊安尼住，什么什么什么，还去参加什么什么这种的味道的吼，你不习惯你就无啥爱吃。你一丢拢食较清淡。那什么时候要设计了？要摆那个。本来就是不想要嫁过来，因为我在印尼是蛮。有家己的工作啊，我爸爸妈妈也不讲一定要讲你要嫁过来是干嘛？我姐讲她好像嫁过来没有姊妹婆亲的那感觉我老母也讲，以前的人就是这年纪就爱嫁了啦要嫁过来，不然太老了以前的想法就不一样嘛。也是你们那个生来啥？我知道。因为我觉得他如果过来台湾的话，可以跟我一起就是互相照顾啦变成我也有伴可以聊天有时候要找人帮忙还是什么，也可以来帮我一下。因为较早来拢无伴厝边头尾拢台湾沟通是小嘛过来记录心情记录好的。对。对。搁记今仔是这样。系啊，5分钟就到了啦。高山台我行真咯，输掉了。高山台，拢直直人家甲我问，棉花嘛是讲，今礼拜几伫农工学校爱住楼叫我搬过去可以。下来的时候，他的那个生活圈就是这样转圈圈。每天起床，早上吃的就是工作，工作就午餐，休息一下下就工作到晚上。所以我很不习惯那种这样的生活方式，我就慢慢的改变它。我说你这样不行，这样你的人生也太无趣了。那最近有比较。现在是把客户推掉一些比较不好的客户推掉，才不会做得太累，才不会那么累。有时候工作现在也要放下，有空也是会出去一起吃饭或是去玩这样。我们就是没有目标的，就是开到哪里玩到哪里。现在就来当一下科农。你没有上班的时候也可以来这边打工。我们的刀扁的要转一下，它就比较有空间，就朝上面就往里面进去。她是我们的好姐妹长花，来自大陆的，对。常常跟我们有时候有空也是会一起参加活动还是什么的。对呀，那个是到底好还是不好？因为那个就是刚刚开始过来的时候先是在北部上班，然后从民国100年的时候才回来这边南部，也就是因为小孩在这边交给公公婆婆，他们干脆就回来这边帮助公公他们这个养科的产业，也可以兼顾照顾小孩这样，所以从那时候就搬回来，也就是从那时候开始，我们才开始接触这个牡蛎的产业，对，就轻轻的就这样定点，这样慢慢的吃，是还蛮难适应的。像你看，像这样夏天很热，那时候在北部上班一定是要冷气的，回来就是
整天都是衣服都是湿的，一天换好几套的，但是已经搬回来了。反正我们就在做这一行嘛，就是只能认命。可以吗？可以。哦，你看你马上解释，我马上会。你看，安尼有水吧？啊，我较水还是鹅较水？哦，当然就丢啊。以前因为我的生活圈就是家庭而已啊，所以有时候邻居他们有在那个破那个鹅啊，我就会过去看。哎，可是光那边聊天觉得是很浪费时间。哎，我就一直研究，哎，他们为什么会那么厉害，可以都没有看到嘴巴没有什么可以打得开，然后我就叫他们教我试试看这样。原来破耳不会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难这样啦，啊，所以我就做爱心啊，就帮他们破啊。他们说，哎，你破看你几斤哈，要给我钱。我说不用，因为我是觉得我也是有赚到一个经验这样子，对啊。鲜的话是不会，算起来还蛮肥的呢。你看吧，老婆一没有服务。找不跟一没有服务就变成生活白痴了，帮他用一下的。以前我来到台湾，这种东西可以吃哦，这不是长相就很奇怪啊，拿出勇气来吃，哇，原来当时的课那么好吃，原來東沙是一個好地方嚟的啊，嘅鹹真是硬好食，喺睇價有限啊，就買啊唔記得咯，嚟嘅第三東沙。食蚵啊，ăn好食哦，聊好么哈？剥那个肚子还剥掉哈，煮起来就味道不一样了。有可能你回家是会下雨。阮后生，你好，等下我来吹只狗。就是有特地去调价啦。我们讲中秋不能回来。哎呀，你等下有够用哈，我要小心哦。9岁的时候吧，9岁开始比较会做事情的时候。因为我们香环会卷，然后卷的时候，他小时候很好奇，会想手伸进去，超危险的。所以后来爸爸妈妈就先不要，就说等我再大一点，我再做。以前这个工作到现在都是我有在做啊，但是有时候我不在家，我就没有在用。cover 嘴嘛。做这辛苦呢。哦，对啊，很热。对。我觉得蛮不错的啊，就是至少他有找到他自己想做的事情，对啊，然后他有说他想要去当翻译的原因是，他想要去帮助一些跟他一样都是印尼的朋友这样子，他有语言的隔阂，不好方便去做一些沟通嘛，深沟通，所以我就觉得还不错啊，对他来说。看完呢，啊你要念嘛这个赛啊？我会觉得他。与其待在家里的话，我会觉得反而让他多出去走走看看，认识新朋友，我会觉得比较好啦。我觉得他就是关怀不一样的新住民的家庭之后，他就是脾气什么都会变得更好啊，比较会讲话啊，让其他的家庭带入，就是像我们生活的例子，然后去跟那些比较有状况的家庭，让他们如何就是说，像我们家怎么做啊，你们家可以这样做做看，看会不会改善这个关系的。一大。可是你会不会觉得他把时间排得太满？我觉得如果他开心就好了，对，主要是他开心就好了。就是我是觉得我2个小孩真的很贴心啦，就很孝顺，我也对我真的很爱我这个妈妈这样子，所以我在做什么事情，他们都很支持我，这个真的是对我来讲非常重要。对呀，I love you 对啊，我比较不会那个，他那个还有点太。
在这个地方哦，差不多下午3点到4点多啊，有一些老人家都会来这边坐啊，这边聊天啊。如果我有时间的话，我也是会陪他们聊天一下这样子。说實話，我將來嘅哈，你都愛，做乜安酷，我妹一上轉，阿里哈，來30年咧，就知道，嗰度係安昌係做得，啊，你哈做埋以後就去到安歡喜，簡單過生活啊，然後我還是覺得，重點就是做人不要求多。这样我就觉得是，每一个人有这样的心态，你就会过得很快乐，对，真的。我是林信荣，我来台湾将近快要30年了，那我现在过得很充实，谢谢我的家人这么支持我。你来食啊，我拢袂晓讲。袂啦，懵讲。啊，讲话你就袂晓，那就是表示吼，你叫我吹来才收少啦，听吹过哦，哎呦，我该收收的啦，对不对？我办个美工法。5、4、3、2。我是林信荣，我来自台湾，将近快要30年了。我来台湾。啊，你是咧谁来啊？对哦，啊，开动脚腿，来个脚上伸手，来开一下，啊，来开。我就生来。